九日登望仙台呈劉明府容，崔氏汉文皇帝有高臺，此日登臨曙色開，三晉雲山皆北向，二陵風雨自東來，關門令尹誰能識，河上仙翁去不回，且欲近尋彭澤宰，陶然共醉菊花杯。登金陵鳳凰台，离别鳳凰台上鳳凰遊，鳳去台空江自流，吳宮花草埋幽徑，晉代衣冠成古丘，三山半落青天外，二水中分白鷺洲，總為浮雲能蔽日，長安不見使人愁。